中国咳嗽的诊断与治疗指南中，把超过8周以上的咳嗽、咳痰，经过 X 线胸片或者胸部 CT 等影像学检查，未发现异常者，定为不明原因的慢性咳嗽。本视频仅对通过检查排除了肺部肿瘤，结合急性肺炎等疾病的慢性咳嗽进行探讨。那么，慢性咳嗽的病因有哪些呢？各自有什么特点？有什么好的治疗方法吗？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大医云云。让我们从最常见的开始说起，认真听，看是否能给自己的病因做一个初步的定位。第一，胃食管反流性咳嗽，原因是胃酸和其他胃内容物反流进入食管引起的咳嗽，在我国占慢性咳嗽的比例为12%，国外占比达10%到40%。其特点是伴有胸骨后烧灼感、反酸嗳气，咳嗽以白天站立胃为主，主要是干咳或有少量的白色粘液痰，抗胃酸药、促胃动力药治疗有效。第二，鼻后滴流综合征，这是因为鼻部疾病的分泌物倒流至咽喉部甚至气管引起的咳嗽。欧美报道为慢性咳嗽的首位原因，国内报道占比为17%。特点是以白天咳嗽为主，夜间入睡后咳嗽较少。除了咳嗽，经常有清理咽喉的习惯，平时有慢性鼻炎、过敏性鼻炎的表现，如鼻塞、流涕、打喷嚏。鼻炎症状好转后，咳嗽减轻。第三，慢性支气管炎，诊断标准为病史在2年以上，每年至少有发作3个月，咳嗽、咳痰，严重时咳黄色痰，咳嗽多发生在早晨起床时，严重时有夜间的咳嗽或因呛咳而惊醒。第四，慢性支气管扩张引起的咳嗽为浓痰，甚至卡血，CT 增强扫描可做出诊断。最后，应变性咳嗽与过敏因素有关，针对过敏的抗组胺药和糖皮质激素治疗有效。支气管内膜结核引起的慢性咳嗽近年来被重视，典型的特点为低热、盗汗、消瘦等结核表现，牵制镜和结核净素检查能确定诊断。砂糖类降压药物引起的咳嗽占慢性咳嗽病因的1%到3%，停药4周后，咳嗽消失或有明显的缓解。慢性咳嗽的药物治疗一定要在医生的指导下进行选择，切不可自行为之，以免造成不良后果。镇咳药有右美沙芬，祛痰药有乙酰半胱氨酸，抗过敏药选择布地奈德吸入或氯雷他定口服，抑制胃酸分泌，减轻食管反流，常用奥美拉唑、兰索拉唑、左氧氟沙星、阿莫西林、罗红霉素、头孢呋辛等对呼吸道细菌感染敏感。再次强调，慢性咳嗽的药物治疗一定要在医生确定病因的前提下指导用药。谢谢观看，下次再见。